有发面哥哥露面，有馒头神奇回春，有新晋情侣高调秀恩爱，甚至还有离婚夫妻世纪在同框。当初撕那么惨烈，作为吃瓜群众都觉得他俩如今再见，莫名有种恍如隔世感。以上所有一切都发生在韩国含金量前3名的百想2024大赏里，而也是这么多神奇的周边拯救了今年诟病满满的百想舞台。简单介绍一下，百想是韩国最大最权威的综合性颁奖礼，囊括了电影、电视以及综艺各个方面，奖项逼格高，对艺人事业助力大。韩国艺人自然也非常重视。这次百想颁奖礼同样是一大堆大咖演技派和顶流，都带着作品或者颁奖任务热情捧场。即便是存在一株，也不影响人多热闹故事杂，红毯和八卦齐飞。似乎不管哪国都一样，总是女明星在身材外形管理方面更自律些。红毯就是女明星展示保养成果的最佳战场。第 N 次主持百想的秀智，这次造型让人眼前一亮，能成功 hold 住玫红色和芭比粉的明星不多，秀智算一个。这身玫红色蝴蝶结抹胸修身长礼服裙，衬托的秀智肤白貌美又童颜，整个人闪闪发光。在韩国以黑白为主色的现场，看多了黑色礼服，再看这身有被惊艳到。而凭借《黑暗荣耀》反派女二摊上事业爱情双巅峰的颜真，今天造型也很亮眼。明黄色的细肩带修身裙，简约利落又明艳。很难得是这身衣服一不小心会穿出性感睡裙的效果，她穿出来还蛮高级。同样是黄色系，姜惠珍的选择就将条裙子就穿出了贤惠 feel， 获得女演员人气奖安宥真。白色套脖礼服裙配干净清爽的妆容发型，这一身在红毯上也很优秀，挑不出什么毛病。以前没特别印象，这次有被美到。安宥真黑色抹胸长裙配黑长直的造型就很不可，一来衣服发型老气，二来妆容非常不精神，三来甚至都没加个活泼点的项链提亮一下，整个造型疲惫到让人看着想打瞌睡。高敏诗的礼服也一般，一眼看去一团黑，设计感不明显，但状态不错，脸很自然紧致，看起来亮晶晶的。高允贞也不愧是韩国最新一代整容模板，脸蛋被夸为医美的完美形态，确实是精致的，有一张网红梦想中的颜。52岁的连金雅是黑色系女星里穿着打扮最稳重的一位，自带文雅气质。原本颇性感的黑色缎面裙被她穿出了端庄气息。30岁的郑秀晶穿的也不错，这款露腰黑色小黑裙显身材，也很搭她的厌世脸，有种冷酷又有钱的美。严正花和金惠秀一样，有一个沉迷医美不可自拔的资深大花，穿的粉嫩追求少女感，但香肠嘴就像是他们对饱满的追，硬照看起来还没那么恐怖。动态下和刘晓庆效果差不多了已经。胖胖的罗美兰虽然也49岁，且一张和美貌无关的脸，但不应凹童颜，穿淡黄色公主裙反而可爱的挺顺眼。本届百想大赢家金高银，韩国第3个90后影后，这次穿的也很有惊喜。黑色亮片开胸装，既有中性酷飒，又有小小性感，超级适合金高银的气质，把黑色系穿出来不一样的花样。摸着良心说，这还是之前的韩国红毯吗？没有了可怕的水光肌妆容，没有了湿漉漉的丑头发，也没有了饱满到吓人的肿脸，礼服还大多数都美丽大气，简直不敢相信这是韩国红毯的水准。直到看了看男明星红毯，才找回了看韩国红毯的感觉。柳俊烈一路面这颜值一直很稳定，邪魅一笑尽显韩国新一代顶级资源咖的霸气自信气质。不知道闹翻天的钱嫂子看到这一幕有没有哀火重燃？刘演熙花样男子泡面头，明明比之前瘦了点，但看起来没好看多少。而金宣虎胖了，穿白西装更敦实明显。郑雨盛瘦了，身材又能打了，脸也不像之前那么肿，但眼睛突然有点斗鸡，是怎么回事？朴宝剑造型夸不出口，但状态让人欣慰感动。想想1988，也就剩他一个人没变形没塌房了。而大势压轴出场的金秀贤，身材没法浮，脸没法面，一番男主新作品《眼泪女王》还刷新了 TVN 收视率最高纪录，正是事业再次巅峰时，但他却不能允许自己没缺点，没困难制造困难也要上，搞了个湿漉漉的刘海闪亮登场，镜头前笑得像个傻子，但分外自信，丝毫没想到自己进场后会被主办方玩得快碎了。
关于金秀贤白想立宪，我们在之前的视频中有提到，也不知道白想官方有意还是全是巧合，与师弟失之交臂的金秀贤成了那场最瞩目的存在。颁奖礼除了看红毯，还有一个看点是，它同时也是秀恩爱的表演场和前任的修罗场。本届最耀眼的情侣是林志妍和李道宪，两人拍《黑暗荣耀》因戏生情，双双运气爆棚。女方拿了电视剧最佳女配，男方拿了电影最佳新人，恩爱秀到尽。林志妍上台颁奖时，镜头精准捕捉到了李道宪在台下欣赏女友的笑容。林志妍得奖感谢了李道宪，李道宪得奖也感谢了林志妍。顶流在事业巅峰期，一边服兵役一边大方认爱，也是少见祝永久。只是这恩爱的一幕对照着厂里另一对已经决裂的被离婚夫妻，就让人很是唏嘘了。当年无数人磕过的宋宋夫妇，一转眼离婚好几年了。想当初合体来白想也是无比恩爱又般配的，还没公开认爱就一脸掩饰不住的甜蜜。在2016年《太阳的后裔》播毕后，当时的宋仲基和宋慧乔虽然还没承认恋情，但一路手牵住手，互动非常亲密，被韩媒称简直是一对婚礼新人。2017年双宋宣布结婚，不料没过多久就传出离婚消息，婚姻仅维持1年8个月。如今两人将再度与白想相见，氛围可说是完全两样情。宋慧乔快要到典礼尾声时，以一袭典雅的粉红礼服现身，微笑挽住宋仲基爷爷。去年以财阀家的小儿子霸气会长夺师弟的李兴民，将师弟事后奖颁给恋人南宫珉。夜晚盛开的花，李和妮。至此，双宋整场典礼并未有交集。当宋慧乔上台颁奖时，能明显感觉到导播刻意不拍台下入围者。等到下一个奖项时，女星汤唯上台担任颁奖人，下秒镜头扫过台下入围者，正是前夫宋仲基从头到尾都坐在台下。两人虽然没有互动，但一同现身第60届白想艺术大赏，也算是某种程度上的合体。这一次双宋再次世纪同台，已经是另一个世界，爱过的情侣变成了同台也陌路的仇人。按理说挺伤感，但想想他俩现状，还真伤感不起来。宋慧乔离婚变成了连续拍戏的劳模，黑暗荣耀再度大爆，成了中年顶流继续辉煌。宋仲基也完成了2婚生子，外加收获事业第2春，爱情实际继续积累。讲真，离婚后是双双回春了，更难的是这次同台颜值都回春了，居然宋慧乔状态大好，女神美貌随着事业一起归来。前段时间肿到不能看的宋仲基居然也神奇消肿了，包括此前客串《泪之女王》时，文森佐律师在上线，这个状态演浪漫爱情新剧完全值得期待。离婚让磕过的人意难平，但如果离婚后每个人都过得比以前好，那其实离婚也不是啥不好的事。至于从前种种恩爱过往和撕逼往事，也不算浪费，吃瓜群众也跟着热热闹闹，爱过恨过一回比看韩剧还精彩。甚至在当时，如果有一场颁给生活大戏的奖，他俩还真得捧杯。不过要说以后如果还有这种情侣，哪怕知道他们会闹到翻脸，两看相厌，我也依然敢狠狠的磕。